姑娘们，我们要拿面包谈恋爱呀。对于适龄马上要结婚的姑娘们来说，总有一个问题很现实也非常重要，那就是爱情跟面包到底哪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。我认为在这个问题上来讲，准备结婚的小姑娘们还是要有所决断，但是也不能太过于偏激，两者都要考虑，不能只要爱情或者只要面包，因为两者无论缺了哪一个，你都不会过得太幸福。也是因为如此，所以彼此相爱的爱人才如此难找。你爱的他不能给你想要的生活，能给你想要的生活的人不是你爱的。我在现实生活中见过两类女孩，第一类姑娘是只要爱情的，这种女孩在现实生活中比比皆是，大多是在学校里或者是在社会上跟自己男朋友爱得死去活来，有了一定的感情基础，自己觉得可以了，我已经足够了解她了，我可以跟她一起海誓山盟，一起组建自己的家庭了，然后就忐忑地将自己的男朋友介绍回家。然而不想一带回去就遭到父母亲戚七大姑八大姨的强烈反对，反对的声音大致都在说，这个男孩子条件不好呀，我们不知根知底呀，害怕你以后受罪，诸如此类的话。其实父母的出发点大都不算错，这样的姑娘大多是被过眼云烟迷了眼，总觉得只要有爱情，那以后的任何事情一定会迎刃而解。然而现实并不是童话，未来也不是你想象的那么美好。贫贱夫妻百事哀，这句古话是有道理的。当你们每日都在为钱困扰，爱情也不那么纯洁，然而物质也没有爱情，也没有你们到最后还剩下什么。另一类姑娘，只要面包的，这种女孩在现实生活中也屡见不鲜，不过名声就更加不好。如果是第一类姑娘的话，人们至多也就会说她傻，说她不经人事，不知世事险恶。但是对于这第二类姑娘，人们嘴里的话可就难听多了，因为她们在找寻自己的另一半的时候，总是把金钱经济方面的因素放在第一位，不免让人瞧不起，觉得她们爱慕虚荣，只要有钱的话好像就能收买一样。有些更过分的甚至只在乎钱，其余的一点都不放在心上，只要有钱的话，就算对方的年纪都可以当他爸爸了，他也不在意。只要有钱的话，就算对方脾气超级不好，对他动辄打骂，他也不在意。只要对方有钱的话，就算对方人品有问题，在外面小三小四包养着，他也不在意。这种姑娘被世人看不起，小编觉得也是题中应有之意，因为太过于自轻自贱了，简直就是风中的金蛋草，哪里有钱哪里飘，人生观价值观简直就是放屁，这种姑娘的婚恋观念更加不可取。所以说最理想的状态大抵就是你的那个人他也爱着你，同时他可以提供足够富裕的生活，让你的未来生活得到保证。这样的要求其实说简单也简单，说复杂也复杂，重点在于你的对方，你的真命天子愿意为你付出多少。如果是真的相爱，相信物质什么呢，他也会努力给你赚回来的，也会努力的变得游戏去取得父母的同意吧。所以姑娘们，我们要拿着面包谈恋爱呀。